马上带来关心到国民党今天下午是在新庄体育馆大造势，而可以看到呢，其实双北这边啊，侯康有一点久没有在新北这边合体了。那么今天下午呢，他们一起大进场。那么现在在台上致辞的就是国民党总候选人侯友宜，我们看一下现在最新。你什么拢赢？你刚刚得了新庄的连五连了，真正的政治要和我拉比，台北三号康兄更加多，我跟你讲一摆，市长都做袂好。造谣生事，哈、哦！你以为啦？我跟你讲，我一世人后悔，我下辈子干的。我即摆伫遮，随时总统候选，卖去打国家五七三。我若一世人，你再辉煌暴力，我只只随时。真的卖打国家，我一世人四十三年，我想开讨厌的人开个个低歌了，个歪歌，你跟人歪歌，我讲到了，对不？侯友宜在台上致辞是说，如果这辈子他有拿过贪污一毛钱，他就立刻退选，而且呢，就算当选也会辞去总统一职。那么稍早呢，其实赵少康致辞的时候又有再说了，其实三位总统候选人里面，侯友宜就是他见过最正直的人。那么他们呢，虽然目前还没有喊出弃保，不过他们也不断的呼吁韩国瑜的支持者以及支持国民党的人都可以站出来，来集中选票支持在野最强。那么可以关注到了，在侯友宜选前呢，其实黄金周之后呢，这几天他全部重心都是聚焦在六都车扫，那么他就希望呢，用他来第一线和人民接触，希望可以在短时间内争取更大的支持。而针对柯文哲呢，他们近期的策略也是不断的以边缘化，就是希望呢，可以集中在野的力量，在1月13号成功的翻转台湾。那么以上三项最新，将时间镜头转给彭内主播。